道5号路南的路段，一透早5点就出现着车潮；西部的国道嘛，为早起9点，车辆就开始拼出人。今仔日的车流量比平常时啊加出着7.3倍。6大上的塞车的路段，行车时间嘛比平常时啊加出着4倍到5倍。 看到头一个出名的彩楼游客，真正是有够欢喜，拢停落来翕相，要过真歹势，红线停车是违规的行为。宜兰清水第2国透早导人管制措施提早实施，高雄连假头一天，国道5号路南为透早5点车道开始排列啦。苏澳公路苏澳端大概从今天早上凌晨5点半左右车流开始增多。 国道5号路南的路段，估计为早起5点会塞到下晡5点，会塞12点钟。国庆连假头一天嘛是国道上塞的一天，估计交通量会到115百万车公里，比平常时加出1.3倍。假期比中秋较短，恐惊会更较趁。 如果要前往宜兰地区的话，多利用我们的大客车，可以时速，我们旅行时间大概可以在60分钟以内。 高公局建议讲，若是要赛车路南，上好伫下晡才出发。6大地类路段有国道1号路南杨梅到新竹系统，中华到埔盐系统；国道1号上北是圆山到大华系统。若国道3号路南是三营到关西，乌日到雾峰；国道5号路南是为南港系统开始塞到平南。 赛车时间会比平常时加出4、5倍，若无希望讲塞伫高速公路会使行台61号线西滨快速道路来代替西部的国道，台9线甲台2号线的滨海公路会使代替国道5号，安尼较袂塞车。